这才是洗衣区的满分做法。以前都是用瓷砖包下水管，再把洗衣柜分上下，中间空间白白浪费，洗衣机也只能放地上，每天蹲着放衣服太受罪，不如这样做。一，管道先包隔音棉，再做到顶柜，下面放家用工具，上面放生活用品，增加储物空间。二，方钢做框架，贴瓷砖，再把洗衣机抬高，洗衣布弯腰，底部做个大抽屉，收纳换洗衣物，中间抽拉式台面，取衣叠衣更方便，收起也不占空间。三，旁边定制洗衣池，隐藏洗衣机插座，记得横着装，线路不打弯，再多留一个插座和上下水，嵌入扫地机器人，地面清洁交给他。四，上方定制组合柜，高柜放日常杂物，上翻柜收纳洗衣用品，中间设计抽拉晾衣架，衣服洗完随手挂，平时收起更美观。五，最后装个壁挂洗衣机，贴身衣物单独洗。进入主页查看更多装修合集。